很多同学呢想看一下如何焊接这个 STC8G 八角的这个芯片到转接板上，今天我们就来做一下。三种原料，第一种是这个转接板 SOP8的转接板，然后呢是八角的芯片，还有呢是排针。我们先取出这个芯片来，先取一个。转接板放大一点。好，放大转接板以后呢，我们看到它的1号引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对应的这个芯片呢，首先找到芯片的1号引脚。我们知道呢，芯片呢对应的这个小圆点这个地方呢是1号引脚，1号引脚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找到1号引脚以后呢，我们首先呢，在它其中的一个引脚上面，这个镀锡的焊盘上呢，先给它挂一点锡。好，挂完锡以后呢，把芯片呢放到引脚上。找一个方便的姿势。先把它其中的一个引脚呢先固定下来，先画锡，调整它的位置。好，位置固定了以后呢，我们检查一下其他引脚的位置有没有对齐。基本上其他引脚都已经对齐了。好的，接着我们给其他的引脚呢挂锡。有条件的情况下呢，你使用这种焊膏，抹点焊膏；没有条件呢，没有焊膏的呢，就使用松香，抹点松香。再来调整一下它的位置。地方有连锡的情况，先不用管它。好，最后来处理连锡的问题，把老铁头擦一下。老铁头上的锡再擦一下。
再擦一下啊。好，这基本上联系的问题我们已经处理完了。接着来看一下，它每一排呢是4个针，那么我们就在这个插针上面呢掰4个下来，再掰4个下来。插针，我们先接上。重新接一下吧，刚才没看着。排针先接上啊，小头朝上。好，把它放平了。放平了呢，我们把排针焊上。注意啊，同样的是焊接的时候，先只焊它的一个营角。焊好一个营角以后呢，再看一下另一侧。另一侧我们也找一个营角，先把它焊接好。哎，不太好弄啊。拿起来焊吧。焊接第一个营角的时候没有关系，它歪了也没有关系啊。我们拿起来要重新的进行调整。好，来看一下，现在它是不是排针是不是歪着呢？是不是歪着呢？来看一下，这样看不出来，能看出来吗？排针是歪着的，歪着的怎么办呢？我们进行调整它，先对它进行加热，边加热边调整。调整就是为了让它的位置呢先固定下来。这里的锡呢稍微的有点少，再加一点。老铁头有点不挂锡，擦一擦，在海绵上擦一擦。多加一点。好，这一侧补齐一点。好，这时候看一下排针，就基本上已经整齐了，没有空隙没有空隙，其他的针呢就可以进行焊接了。焊接的办法，老铁头对这个上面的针脚跟焊盘的同时加热，边加热边送锡，锡就会自然的流动到洞洞板里。来调的大一些，能看得更清楚一些。好，先对焊盘进行加热，然后送锡，它就会流下去。
焊盘进行加热，缝隙流下去。继续对焊盘加热，松隙。好，完成以后呢，检查一下啊，我们发现这个4号引脚这里呢锡不够啊，需要补点锡，空焊的情况。好，完成，焊接完成。那么这片 STC8G SOP8这个芯片呢，我们就已经焊接完成了。焊接完成以后呢，就可以把它插到动动板上进行编程使用了。